朋友们大家好，今天呢咱们给这台 OPPO 老款的手机 OPPO R9 换一块电池，这电池不耐用了。换电池之前呢，我们首先第一步先把这个卡槽拿出来，然后呢在手机的底部有两个螺丝，我们给它拆下来。就这两颗螺丝拆完之后呢，我们就要把这个屏下面这儿有个缝隙，把这个后壳给它撬下来，然后呢就是需要找个刀片薄点的东西从这个下边开始撬，顺着它的缝隙慢慢的撬，不要太着急。撬开之后啊，我们把这个盖这样一扣就掉了。拆开以后呢，我们看一下这边这个扣座，就是电池的座，我们把它电池先断电，扣开之后，然后这个像 OPPO 手机或者是些别的品牌的手机电池上面都是有一个这个胶条的，我们把这个胶条给它拽开，然后这个电池呢我们这样一拽，它就可以给它拽下来。这样一拽就掉了。其实呢手机更换电池是很简单的，我们首先把这个新电池拿出来之后呢，我们先给它装在手机上之后，然后呢就把这个座扣好之后呢，我们先开机来测试一下，看一下能不能正常开机。如果可以正常开机之后呢，我们再安装电池。能正常开机没问题，现在呢我们就要把它再关机，然后呢把电池需要给它重新安装一下，固定一下。好，关机之后呢，我们就把电池这个扣座再给它扣开，然后呢也是把这个电池先给它拿下来。新电池都是有这个双面胶的，就是固定电池的，我们要把这个胶再给它粘在手机上面，一定要把这个电池给固定好，不然的话这个电池松动之后呢，手机容易出现自动关机。按几下让它粘的比较牢固一点，然后呢我们把这个电池座给它再扣上去。到最后呢我们把这个壳再给它扣上去，扣这个壳的时候啊，一定要是先扣上边，然后呢再扣下边，不然的话是扣不上去的，一定要记住先扣上边，然后这个下边呢我们这样轻轻把它按下去，不要太用力了，太用力之后容易把这个屏给按坏。好，扣上去之后我们就把这个螺丝再给它装上去。现在这手机拆的还是比较方便的，就是两颗螺丝，拆完之后我们再把这个手机卡放进去，这个电池就已经更换好了。视频今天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